琳琅中医的朋友，你好，我是娄少坤。今天我要讲的是《伤寒论》的第31讲。这一讲呢，我们还是围绕着《康治本》的《伤寒论》第15条：太阳病、头痛发热、身痛腰痛、骨折疼痛、恶风、无汗而喘者，麻黄汤主之。这个呢，大家仔细看一下，它这个八个症啊，里面是没有脉象的。哎，这个说明什么问题呢？这个条文就告诉我们，假如一个病人八个症状全部具备，同时呢，我们有个前提，他是太阳病，也就是说他没有不是虚症，排除了虚症以后，八个症状假如全部具备的话，即使没有脉象，也可以呢确诊为呢麻黄汤症。我们说这又是一个有症无脉的条文，大家想想，那前面我们学到的那几条里面哪一个也是有症没脉的啊？大家回忆一下，对，就是康治本第5条桂枝汤症，它也是有症没脉的，还记得吧？太阳病、头痛发热、汗出恶风者，四个症桂枝汤主之，它也没有脉。这里呢就是说，当一些病人基本症状具备的时候呢，即使没脉问题也不大，假如不具备，那一定要脉来解鼻。这个呢是我们首先要知道的一点。还要知道这个病人是麻黄汤症，一旦用了方以后已经汗出了，汗出了以后呢并不一定全部好掉，假如发热还没有好的话，大家看看接下去的治疗是不是可以用麻黄汤啊。我们在开始就举一个范仲林老师，他治疗一个多年的低热不退，是麻黄汤症，他用了麻黄汤，病人呢出了一点汗，症状也稳解了，接下去你看他是不是继续用麻黄汤啊？对，就不能够继续用麻黄汤，这是一个原则。整个伤寒论里面我们都要记住，第一次已经发过汗以后，第二次即使症状具备也可能无汗，发了汗以后当时有汗，过了以后他没汗的话呢，不能够再用麻黄汤，一般呢都是用桂枝汤。假如已经陷入阴症，可能你发汗的时候发汗过多啊，麻黄汤用量过多，病人啊就可能精液流失出现阴症，那个时候更不能够用麻黄汤了。即使你看去好像怕冷发热头痛无汗这种状态下，仔细一看它的脉象已经沉了，在这样一种状态下呢，我们也绝对不能够再用麻黄汤。那用什么汤啊？用桂枝汤啊也不行，那一般就要用真武汤。我们看看下面的康治本25条就讲这个问题，那个条文它怎么说呢？太阳病发汗一般就是只用麻黄汤治疗太阳伤寒的病，汗出以后其人仍发热，出了汗病退了嘛，当然没事了嘛，汗出了热没有退，同时有心下悸、头晕、心于运动，这症于辟地者，脉象有沉紧者，真武汤主之。后面这些症状有时候夹在那个怕冷发热头痛这个里面，有时候你不注意其实已经出现了，出现的话，那你假如再用麻黄汤，这个病就更加厉害，可能就会出现肆虐的，所以那个时候你要注意，这是真武汤的症。所以这个呢只是麻黄汤症，我们用了麻黄汤以后也出了汗，但是呢病呢发热没有退，接下去的治疗你要高度的注意，假如还在太阳范围的话也只能用桂枝汤，假如已经在阴病的范围，脉象沉了，出现头晕、心下悸这种症状了，那就要考虑真武汤，这个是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原则。总之麻黄汤啊，对我们来说啊，到处都是，但是呢，你要睁大眼睛去仔细辨认。我曾治过一个
三叉神经痛七年这样的妇女。这患者呢是我一个学生的姑母，住在洞头，在温州的一个海岛上。发病的时候呢，他说痛起来上牙下牙同时刺痛，太阳穴这里呢剧痛难忍。他为了止痛呢已经拔了三颗牙齿了，还是没用。白天呢痛轻一点，晚上那个痛跳一下跳一下，真是一夜就睡不着觉。他说比死了还苦。你说你死过了？我跟他讲，他说我想不想活了呢。我看他的时候呢仔细一问，要问他有没有怕风啊，有没有怕冷啊，他说自己有怕风。有没有感到发热啊，他说哦呦也感到烦热。同时的我说你有没有汗啊，他说都没有汗。很多年了，夏天他说汗也很少，脉象一按，轻轻的按去就按到了，同时感到很充实的样子，很紧的样子，这个叫做浮紧。重重的压下去呢，比起上面来呢就微弱了一点，这个就是脉浮紧。根据这样的脉证，大家想想，虽然他说自己三叉神经痛，我们千万不要给他个三叉神经痛这个应用性的这个症状啊，这个病啊把你吸引住了。你现在看到的最重要应该是什么？应该是怕风、发热、无汗、脉象浮紧、头痛。你不管哪里总是头上痛嘛，这几个症状碰在一起就是个典型的麻黄汤症。当时我觉得这个很有把握的样子，就给他开了一个麻黄汤，我说吃一天。他那天呢是洞头特地跑到温州来，住在他那个亲戚的家里。那天给我看的时候是一个下午，吃了以后呢，第二天早晨我刚起床就有人来敲门，开门一看，原来就是我那个学生把他那姑妈领过来了。他说吃了中药，昨天晚上一夜睡不着觉。哎呦，我一听那个不对症了，一夜睡不着觉，那一定痛得不得了了吧？我说那你头牙齿不是痛死了吗？他说奇怪，过去是痛睡不着，昨天是不痛也睡不着。他说牙齿也不痛了，一点也不痛了，太阳穴呢也不痛了，头部的这个剧痛啊也消失了。就是说呢，睡呢是睡不着，但是呢痛呢是不痛了。我就问了，那你中药什么时候喝的呢？他说晚上八点钟嘛喝第一煎，十一点钟的时候呢吃第二煎。我说这个药是对的，那你这个吃药的时间这个不要在晚上吃，我想可能就是这个麻黄啊它有提神的作用，它像咖啡啊像这种茶叶一样，你吃的太晚的话这个晨提起来睡不着觉，药呢是对了。所以我根据他这样当时的情况呢，给他一个四颞散，给他三天。同时呢我还在他太阳的这个穴位上啊旁边都是静脉怒张，就给他刺血拔罐。我再吩咐他，假如这个病有发起来嘛你就来，你没发嘛也就不要来了。因为他是洞头海岛上的人，回去以后嘛也就没消息了。一年以后碰到我那个学生呢，平时我也经常想找到他，他就没有找到，后来碰到了，碰到我就打听他你姑妈的这个吃了药以后的情况了。他告诉我，他说我姑妈就是个病了，那次治疗以后呢到现在也没有发，他也说过有发嘛就到这里来看。这个病就这样以后到现在几十年过去了也就没发。所以讲呢，那个麻黄汤的症状之存在的时候呢，你就胆大的用它。开始的时候你分量稍微少一点，一般我们假如在夏天的话呢，大人的话我们麻黄呢五克六克，冬天的话嘛七克八克，这样桂枝嘛都是十来克的，十克以下，这个也不要太多。我们开始治疗的时候呢，碰到这一些病症呢是非常有效果的。远听郁症对这个麻黄汤它的内在的那个药剂症的研究呢，很值得我们呢学习要记住的。他讲麻黄汤症呢总是这样几种：怕冷、无汗啊、头痛、气喘，有时候有发热，有时候没发热，在外感热病的时候有发热，一般情况都没有发热。还有身体疼痛，包括头痛、身痛、骨折疼痛，这么多症状。这么多症状呢是指四味药，它一般的安排呢是怎么样呢？发热这里重点是桂枝甘草，怕冷也是桂枝甘草，头痛是桂枝啊，无汗麻黄桂枝甘草，身体疼痛呢是麻黄桂枝甘草，
气喘是麻黄和杏仁，这样一种药剂症组成了治疗刚才我们讲的这么一组症。问题是呢，我们平时要注意的一点什么呢？你要注意呢，麻黄汤里面的桂枝麻黄甘草鸡，这个鸡是个核心。首先我们要知道这个鸡它是怎么组成啊，它是麻黄甘草鸡、桂枝甘草鸡拼在一起，看去是四味药，其实只有三味药，其中甘草是重复的。这样的情况呢，在整个康治本里面它写的话就是麻黄桂枝甘草，麻黄桂枝写在前面，甘草重复的这一味药写在后面。对于麻黄汤来讲，这个鸡的出现比麻黄汤还早。这个鸡当时人们就发现能够治疗呢，一般呢在外感病发热的时候，有怕冷、发热、头痛、身痛、骨折、疼痛、无汗、气喘、脉象、浮紧。但是治的过程中发现，对于假如有气喘咳嗽的病人呢，效果呢就往往不是最好。当时已经发现杏仁能够治疗气喘咳嗽，所以人们就很自然的再加一味杏仁。好了，整个麻黄汤我们所叙述的这一类症状它就解决了。现在呢，就是说假如这个病人没有咳嗽气喘，或者只有轻微的这个咳嗽，那麻黄本身也可以治的，没有杏仁的话它这个也有这样的作用。所以这样我们就对内部的它的组成方面啊，我们就比较清楚了。那到底是不是就麻黄汤中没有杏仁只有三味药啊，它是不是可以治疗以上讲的症状？这样是不是可以用三味药去治疗呢？我没有试过。邢斌老师，中医思想者的主编，他呢写了一本书，这本书呢叫做《伤寒论求真》。他呢碰到这样一个病例，这个病例呢可以说明呢，假如麻黄汤症没有咳嗽气喘，或者咳嗽气喘很轻，可以不用杏仁，三味药也有效。他说我曾经治过一个呢5岁的女孩发热，应该是麻黄汤症，家里呢备有的常用的药里边呢缺一味药杏仁，而且那个时候呢接近晚上6点了，再去抓药可能已经是来不及了，于是呢就给她配了一副没有杏仁的麻黄汤，也就是三味药。这个孩子呢睡觉之前就服完了3煎，他就叫他三味药呢煎3次，吃下去呢又温服了以后，虽然只有头部微微出汗啊，但是到了下半夜的时候啊，他的身上的热全部退掉。他说这个病案患者的症状呢是有恶寒、有发热，体温呢38.5度，没有汗，但是也没有咳嗽气喘的症，正好方里边又没有杏仁，这个也活得能够退热这样的效果。他说可以证明呢，麻黄汤症假如没有咳嗽气喘可以不用杏仁，这个正好跟我们前面讲的他开始发展的时候他没有咳嗽气喘，当时呢用这三味药麻黄桂枝甘草有效了，而那咳嗽气喘厉害的可能没有效，后来加上去杏仁，那无汗而气喘这些都可以治疗了，这个正好呢复合，这个也是非常有意思的事情。这里呢我们要注意杏仁这个药它主治呢胸肩呢停水，所以能够治疗呢喘息，兼治呢身痛、结霜、胸满、胸痹、短气、浮肿，这是米太荣堂的《从教要真》这本书里面提出来的。我们要讲在外感发热的时候，假如无汗出现麻黄汤症的时候，他那种的气喘啊，严格的讲呢它应该是一种呼吸困难，它跟平时我们讲的那种支气管哮喘啊是不一样的。虽然杏仁这个药也能够治疗支气管哮喘，但是在麻黄汤里面呢那种气喘啊，在发热的时候呢就是一种由于发烧、怕冷、头痛、身痛、全身关节都疼痛、汗出不来，所有停留在身体的那种津液发汗发不出来的时候，就压迫周围的关节组织，同时呢更多的话呢就会上冲到肺，是肺里边呢出现了呼吸就感到困难了，一旦发了汗，好，所有的这种水湿就跑出去了，
关节这种疼痛啊，以及胸腔的里面的这个水压也就去了，所以也就好了。所以这里呢，我们要做这样一个解释。同时呢，对杏仁啊，它这个作用啊，远天玉正呢，他提出它的基本作用呢，应该跟麻黄相同，它也能够促进心脏的不动，能够增加心脏的输出量，增加呢全身各处的血流量。哦，你看，增加全身的血流量，那在全身无汗的时候，它那种去表性，这种整个血流量增多的时候，就帮助它出汗。同时呢，增加全身的血流量，也帮助肾脏的血流量也增多，有时候有利尿。心脏、肺，特别是肺，血流量增多了，那种汁水也就会变成小便，就走了。但是呢，这里要注意一点呢，在心脏功能健全的情况下，它增加它的输出量，那是不成问题的。在心衰的时候，特别是麻黄，也就特别要注意。所以这个呢，我们要了解的。同时，我们还要知道呢，麻黄汤它几种最重要的特异性症状，它可以在具体的病里面，在哪些病里面会出现呢？就是很多很多病，也就是说，它可以治疗几乎说所有符合于它这样的麻黄汤症的所有病都可以。但是呢，频率最多、容易在临床上碰到的呢，还是有几种比较多的。一种嘛，当然我们刚才讲了，流感在内的各种热病的初期和中期，假如又出现这样一种症状，为什么说中期呢？因为不一定就是前面几天的，有的甚至很长的时间，开始介绍的那个范仲淋，好几年这个低热退不掉了，开始也是流感开始的，但是呢一直不愈，这种体温就退不掉，到后来还是出现麻黄汤症。所以这个麻黄汤症没有时间限制，一般出现初期和中期比较多，但是呢从某些讲呢，它可能就很长久很长久，这是第一种。那有的也有一种感染性的发热的，好像气管炎啊、肺炎啊、支气管哮喘啊，当然要符合于麻黄汤症也可以用。还有就是在没有发热的状态下出现了关节肿痛啊、软组织疼痛啊，还有鼻炎甚至鼻子出血。这鼻子出血怎么还有用麻黄汤啊？对，你看这个鼻子出血的人，那像福井、武汉出现怕冷发热这样情况，一直这个鼻子也出血的话，为什么呢？他全身那种想发汗发不出来的热，只有通过鼻子还能够出，其他地方出不来嘛。这个出来我们有时候就叫做红汗，就汗出不来，通鼻子出。现在我们把汗出来了，那就鼻子就不用出了嘛，所以也能够就治好这个鼻子出血。道理在这里，问题是它是麻黄汤症，而不是平时我们讲的那种鼻子出血是三黄汤症，那你就绝对不能用麻黄汤了。那个脸红啊，舌头红啊，口苦啊，鼻子出血那种呢，大便闭结啊，这样就应该用三黄汤了。我们说的鼻子出血呢，应该讲是各种各样，包括一种麻黄汤症也在内啊。夜尿，你看夜尿症本来是跟麻黄汤症的主症是一点关系也没有，但是呢碰到这样的病人，假如符合于麻黄汤症的，平时不出汗怕冷，脉象浮紧，我们就可以给他吃啊。但是有个前提，排除了阴症、排除了虚症，这样的基础上我们就可以用麻黄汤和羹汤这一类治疗，效果非常好的。第六种，肠炎，就大便软甚至腹泻，这样情况下只要我们对准了麻黄汤症治疗，我们没有对大便偏软腹泻进行治疗，但是也可以取得效果。就像我们前面讲的太阳阳明合并跟羹汤主治，就是这个是整个它的主症之外的，这个症呢我们就可以不管它，治疗整个主症以后呢它就治好了，这就是应用性症状。这个肠炎是应用性症状，而不是麻黄汤的主症。所以我们讲临床应用的时候，它面很多的。还有一些小孩子鼻孔塞住，体能强健的，没有汗的，同时脉象浮的，这样的孩子嘴巴都张着呼吸，随便怎么治也治不好，但是只要符合于这样麻黄汤症在他身上，我们用了麻黄汤用了一次两次，出了汗鼻孔就会打通，嘴巴不用张开在那里呼吸了，这是我们临床上经常会碰到的。
我们开一个方子，一天两天，不能够给他吃七天八天，这样吃是不行的。一天两天有效就会有效的。这里呢，我们还要探讨一下呢，桂枝汤、麻黄汤跟羹汤，在外感发热治疗过程中，你是对症用了它，它也出了汗，但是病情还没有好，可能像里边全变，但是全变它都有个规律，好像麻黄汤，它可能变成麻杏干实汤，出了汗以后出现有汗，要气喘，这里还有发热，虽然心无大热，没有表热，但是出现肺热。就是麻黄汤治不好，容易变成这样。桂枝汤假如治不好，出了汗，怕冷是没有了，但是呢，出现口干、舌燥，出现呢烦躁、汗多，这样一种情况，脉象宏大，可以变成白服汤。可羹汤，我们出了汗，但是这个病还没有好，它可能出现胸闷、心悸，出现了这样一种大便溏薄、腹泻、粘稠，跟群连汤。所以这个内在有一个联系，发现这个联系的是谁呢？就是邵英普老师。邵英普老师他的学生江卓锦，他在那个《经方实验录》里边就记载了这样一段，所以给我们一个参考，就是说他们好像内在有一个规律在里面。所以今天呢，我们是第二次讲麻黄汤了。开始我们呢引用了一个条文，接下去讲了麻黄汤的，它这个有症状。没有脉象，跟他没有脉象同样的，还有呢，康治本第五条的桂枝汤证也是有症状，没有脉象。我们讲到为什么这样也可以用，再讲下去呢，我们就讲了，用了麻黄汤以后，出了汗以后，病假如还没有好，你要高度警惕，不能再用麻黄汤。假如是阳症用桂枝汤，假如是阴症啊就用真武汤。我还举了一个例。三叉神经痛，痛了好多年，牙齿拔了好几个，但是是用麻黄汤症，我用麻黄汤把它治好了，同时也治得比较快。我们也介绍了原田瘀症，对于整个麻黄汤的症里面的药剂症，以及麻黄汤症的一个里面的一个主干麻黄桂枝甘草鸡。假如这个病人具有麻黄汤症，没有咳嗽气喘，或者轻微的咳嗽气喘，没有杏仁也可以用。正好呢。我们碰到了这样一个病例，就迎宾老师的一个病例，我们也介绍了。接下去我们再讲了一下杏仁它的治疗目标，以及呢杏仁的基本作用这些情况。最后我们讲到麻黄汤的临床应用，其中病用的比较多，它可以治疗千千万万种病，只要出现麻黄汤症，但是呢比较多的这样我们介绍七种。最后我们讲一下呢，麻黄汤症、桂枝汤症跟羹汤症，我们治疗以后也不一定是物质，但是这个热还向里边传，变成里热的话，有三个不一样的方证。好，今天就讲到这里，谢谢大家了。